上一集亲子冻之后，怎么又是这一些材料？又是鸡腿肉，又是洋葱，然后还在冰箱里面发现这个分量超怪的高丽菜，不多不少，感觉就像被遗弃，可怜哦。然后还有在冰箱发现的最后一根葱，看它很孤单，就把它切成葱花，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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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如果你觉得我这次声音很怪的话，没错，我就是感冒了。谁会在夏天吹冷气吹到感冒？就是我本人。选一颗 PR99的好蛋，打散，然后帮锅子加多一点的油，加。油热了就可以把蛋倒下去，边边开始有一点熟了，就快速的给它拉。我忘记说我这一次要做炒饭了，反正我会先炒蛋，然后不会炒得很熟，就会先拿起来。原本的锅子不加油，就把鸡腿肉丢进去，炒。洋葱那些你想加什么就加什么也丢进去，炒。被遗弃的高丽菜丢下去，被遗弃的白饭也丢下去。然后我的调味就是怎么样，随便加，酱油随便加，盐巴随便加。就是加高丽菜下去炒，导致炒饭比较湿。如果很介意这种炒饭的话，就不要加高丽菜哟。大大回来团圆吧。然后我个人超喜欢加白胡椒粉，好吃。我剪片的时候才发现，对我有加香油，真的是天才。最后再把它倒到喜欢的盘子上就完成喽。我本来想说，炒完怎么感觉分量蛮多的，会不会吃不完要分2餐？才怪，没有这种问题，全部吃光光。